大基本千万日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今仔日是2024年上尾一天，煞搁差不多个外月，就要过新正年。这阵啊，真侪企业头家办尾牙请员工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就是去可以去第三条。古早台语字典解说去，就是徛起来软骹尾咧看意思，或者是讲徛起来软骹尾，所以咱讲是徛鹅。也其实伫咧台语大词典嘛有收企鹅，这嘛是形容伊徛起来看物件的模样。咱现代做经济活动的事业单位，咱讲是企业。另外学企业管理的学科，或者是企管。也佫有一间公司经营的范围，毋但是国内，也佫有国际，咱讲是跨国企业。咧一国设总部，咧其他的国家设机构或者国际企业，超过2个企业相合做伙经营，也就是联合企业。带大家做过来了解这2个词。头一个就是现代词企业，这意思就是有生产、运输、贸易这经济活动的盈利事业。依照出钱的来源来分，若是国家是头家，就是公营企业；头家若是私人或者私人企业。第二个词读做企图，这意思就是计划或者有啥物款的目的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私人企业的经营总是有企图心，也就是要设定目标，希望会当大赚钱。若公营企业的目的就无一定是赚钱，更加重要是要服务百姓，让大家生活有方便，也佫有发展国家经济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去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